天伸了个杆子出来，那杆子又出来了。他拍实况了，他拍。他昨天跟你们说，他那杆子怎么还给你拍了一个？他录音呢，他伸杆子，他录音呢。谁呀？就是前面，他叫什么名字？加拿大那个张毅哦。我看他给你们一个照片儿，什么带着那个是那是他拍的我们的还是拍的什么的？他拍了我们的。你的船是吧？是你们那个船。丽丽。就是他不是你看他的那个名字叫有丽池丽。所以你看到没有？它有一个进气管的，它这个进气管呢就放在咱们这个脚上的窗上，它怕淹水的时候给淹到进气管了，你就熄火。哦，是这样子啊。出了。